台湾目前仅存的15个所谓友邦当中，位于中美洲的洪都拉斯，由于其人口近千万，一直颇受台湾方面重视。近日，洪都拉斯由于国内疫情形势严峻，在向美国求购疫苗未果后，又将视线转向了中国大陆。该国总统甚至提议在大陆设立商务办事处。消息一出，引发台湾舆论的断交猜想。美国务院发言人周四不负责任宣称，某些国家利用拯救生命的医疗援助，推进自身狭隘政治议程。美方与洪都拉斯站在一起，共同应对挑战。媒体解读这是针对中国。对此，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表示，美方不仅在人权问题上道貌岸然，在疫苗问题上也是如此。美方反复表示致力于增强全球民主价值观，一会儿表示同这个站在一起，一会儿又表示同那个站在一起。但能不能请美方公布一下，美国已经给哪一个国家，包括他的哪一个盟友提供了多少疫苗？正当世界各国都在想方设法获得急需的疫苗的时候，上亿剂的疫苗正在闲置在美国的仓库里。美方官员呢还不断地强调，在疫苗分配问题上应该坚持美国第一、美国优先，并且呢限制疫苗原材料的出口。这让人想起了杜甫的一句诗：“朱门酒肉臭，路有冻死骨。”洪都拉斯总统埃尔南德斯近日表示，该国从萨尔瓦多获得中国大陆疫苗，有助于突破地缘政治封锁。埃尔南德斯还称，洪方有意在中国设立商代处以获取疫苗。华春莹周三就此回应称，新冠肺炎疫情发生以来，中国始终秉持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和卫生健康共同体理念，为消除免疫鸿沟，实现疫苗在发展中国家可及性和可负担性做出积极贡献。有关合作光明磊落、坦坦荡荡，得到包括中美洲国家在内的国际社会普遍欢迎，发挥了积极示范效应。他同时强调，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这是历史和法理事实。顺应大势，做出合乎民心的正确选择才是正道。如果洪都拉斯是试图在中国大陆设立单纯的办事处来用于购买新冠疫苗啊等等，我想还是有可能的。但是假如说想作为一种建立一种所谓什么双重代表制啊，甚至以此谋求双重承认了等等，这些违反一个中国原则的，这个是我想我们是绝对不可能接受和答应的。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当天也表示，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关系准则和国际社会的普遍共识，坚持一个中国原则是人心所向、大势所趋，希望有关国家能够按照一个中国原则妥善处理涉台问题。有分析称，外交部和国台办发言人的话清楚表明，要想与大陆交流合作，需首先承认一个中国原则，这一原则不可撼动。拥有近1000万人口的洪都拉斯，目前确诊病例超22万，超过5600人因新冠疫情死亡。这也受到洪都拉斯在野党猛烈抨击，指中央政府无能，导致疫情蔓延。有分析说，洪都拉斯目前虽然没有明确表示要与中国大陆建交，但是透过疫苗输入以及开设商务办事处，双方建交恐怕是迟早之事。这随即引发台湾舆论的不安。更令民进党当局恐慌的是，与洪都拉斯在野党亲台立场不同，执政的总统埃尔南德斯更亲近中国大陆。据悉，邻国萨尔瓦多与台断交后，埃尔南德斯曾暗示，中国大陆在中美洲的日益增长的外交存在，对当地是一个机遇。值得注意的是，去年9月，联合国大会总辩论中，不少台方所谓邦交国的领导人发言挺台，但洪都拉斯总统埃尔南德斯的发言并未提及台湾，这是他第5年没有在联大总辩论上替台湾发声。虽然台外事机构辩解称洪都拉斯有以不同方式挺台，但这一现象显然不寻常。下一步的话，我相信洪都拉斯在面对疫情，他肯定在很多方面是需要中国大陆的人们的协助。那么他也会应该看到两岸实力的差距，包括能够给洪都拉斯国家利益带来最大好处的话，肯定还是要跟中国大陆建交，而不是现在顽固的继续坚持跟台湾当局所谓的邦交。那么如果我们看世界大势，其实已经很明显，也希望洪都拉斯通过这次疫情的这个冲击之后，能够在他的这个中国或者两岸政策上重新做出抉择。而且我相信这个抉择的话，如果他改换立场，应该是最有利于洪都拉斯国家利益的一个选择。好，新闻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你好。我们看到，针对洪都拉斯总统日前宣布将通过萨尔瓦多购买大陆疫苗，如有需要将在中国大陆设立办事处的相关提问，外交部与国台办新闻发言人都做了回答。那对此您作何解读？
我觉得对于这个问题的回答，外交部新闻发言人华春莹与国台办新闻发言人周凤莲的口径保持了高度的一致，而且两人的外交语言艺术都非常的高超，既没有回避尖锐的问题，但同时又话里有话，点到为止。华春莹表示，疫苗是拯救生命的希望，中国始终秉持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和卫生健康共同体的理念，为消除免疫鸿沟，实现疫苗在发展中国家中可及性与可负担性做出积极贡献。有关合作光明磊落、坦坦荡荡，这显然是在不点名地反驳美方早前的指控。因为美国国务院新发言人早前曾经指责中国利用疫苗在洪都拉斯搞所谓的疫苗外交，挖台湾所谓的邦交国。周凤莲表示，中国最早提出且一直践行疫苗作为全球公共产品的承诺，努力提高疫苗在发展中国家的可及性和可负担性，已经向80多个国家和3个国际组织提供了疫苗援助。周凤莲还特别提到，中国国药集团的新冠疫苗已经获得了世卫组织的认可，这等于是告诉包括那些跟台湾存在所谓邦交的亚非拉国家，中国生产的疫苗不仅管用，而且非常便宜，特别适合于亚非拉国家。包括那些跟台湾存在所谓邦交的亚非拉国家，假如你们有需要，都可以跟中国联系。在回答有关洪都拉斯有意在中国大陆设立办事处的问题时，无论是华春莹还是周凤莲都提到了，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顺应大势，做出合乎民心的正确选择才是正道。这背后的潜台词就是，我们欢迎包括洪都拉斯在内的相关跟台湾存在所谓邦交的国家，做出跟中国大陆建交的正确抉择。那为什么蔡英文当局最近非常恐惧台湾在中南美洲的那些所谓邦交都跟中国大陆来建交呢？我认为，虽然中国大陆坚决否认美方有关中方利用疫苗外交来挖台湾所谓邦交国的指控，但是实事求是来讲，当前中南美洲面临的严峻防御抗疫态势，客观上是有助于促进中国大陆跟台湾在中南美洲那些所谓的邦交国的关系的，同时也的确是在大大压缩了台湾在当地的外事生存空间，甚至是使得蔡英文当局在当地陷入到了相当被动状态的。我们知道，当前全球范围内存在着2大疫情重灾区，一个是以印度为首的南亚地区，另外就是中南美洲地区。比如在只有1000万人口、跟台湾存在所谓的邦交关系的中南美洲国家洪都拉斯，他们的确诊病例已经超过了22万人，死亡人数将近6000人。当前这些国家都把希望寄托在新冠疫苗的接种上，否则的话，无法保住的不仅仅就是这些国家相当一部分老百姓的生命与健康，还包括这些国家执政党手上的权力。然而放眼当今世界，近在咫尺的美国虽然研发出了多款疫苗，但是他们生产的疫苗首先确保的是自用，其次是保障欧洲的盟国，根本就顾及不到包括中南美洲在内的亚非拉国家，甚至也保障不到美国口口声声要保护的台湾。这就使得已经控制住了疫情的中国大陆所生产的价廉物美、数量充足的疫苗，几乎成为了中南美洲国家控制疫情、拯救民众生命与保住执政权的唯一救命稻草。同时，跟中国大陆维持了传统友好关系的因素，那些跟中国大陆建了交的中南美洲国家，自然而然的就享受到了近水楼台先得月的好处，使得他们不仅从中国大陆购买到了大量廉价的疫苗，甚至中国大陆还免费赠送了他们一些疫苗。正是在这种情况下，那些跟台湾维持了所谓邦交关系的中南美洲国家，便意识到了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建交以及放弃台湾当局的好处，并因此产生了跳槽的想法。再加上台湾在全球的15个所谓的邦交，多数都是中南美洲国家，所以蔡英文当局才会惊慌失措。
那对于蔡英文当局也公开指责中国大陆利用所谓的疫苗外交来挖台湾所谓的邦交国一事，您又怎么看？我觉得蔡英文当局在外事层面陷入当前的困境，有咎由自取的因素在里面。要知道，在中国大陆新冠疫苗爆发之初，蔡英文当局不仅跟在当时的美国特朗普政府后面抹黑中国大陆，而且主动利用疫情在外事领域内展开了一波又一波的攻势，企图以此来拓展台湾的国际生存空间，包括以推销台湾防御抗疫的经验为名，推动台湾加入世卫并出席世卫大会。这就是本次七国集团外长会议声明中会破天荒地公开力挺台湾加入世卫与出席世卫大会的原因。然而形势很快就发生了逆转，蔡英文当局立马就弄巧成拙，偷鸡不成反蚀了2把米。一个是由于美国生产的疫苗主要是供给了自己以及自己的欧洲盟友，而中国大陆生产的疫苗这主要是供应给了亚非拉等发展中国家，这就进一步巩固和拉近了中国大陆跟亚非拉国家的关系，使得台湾地区加入世卫与出席世卫大会这件事情，虽然史无前例地获得了西方国家的一致支持，但是却最终敌不过获得了亚非拉国家一致支持的中国大陆。二是中国大陆生产的价廉物美的疫苗，还使得那些跟台湾存在所谓邦交关系的中南美洲国家动了心，使得蔡英文当局不仅拓展不了自己的国际空间，而且有可能要丢掉好几个所谓的邦交国。正是在这种情况下，蔡英文当局才恼羞成怒，开始责备中国大陆了。而在我看来，蔡英文当局迁怒行为毫无道理，一是因为这场疫情而引发的台湾国际生存空间争夺战是蔡英文当局主动挑起来的；二是因为国际政治的博弈本来就非常现实，这些年来蔡英文当局维系所谓的邦交唯一的办法其实就是金援。既然如此，那就不要指责中国大陆搞了所谓的疫苗外交，而这件事情也就再度证明了，解决台湾问题中国大陆可以动用的工具有很多，根本就用不着动用武力这个大杀器。所以大家还是要给点耐心，稍安勿躁。好，谢谢刘和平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